易烊千玺最近的身体状况一直都让肥鹤们非常不放心，前几天的高烧39.5度，简直让纸鹤姐姐们的心都揪了起来。半夜结束拍摄的千玺把自己裹在厚厚的羽绒服里，但是谁能看得出他正忍着高烧呢？本来肥鹤们以为这回千玺会好好休息一下，谁知第二天千玺就再一次出发前往片场录制节目，只是这次换下了破洞裤，穿上了厚厚的棉服，也算给肥鹤们一点心理安慰。昨天 TFBOYS 小黑屋又更新了，肥鹤们见到了徐景未曾露面的千玺，不过千玺看起来感觉全程不在状态，一直无精打采的靠在墙角玩手机，感冒高烧看来还没有痊愈啊。对于小黑屋的拍摄也失去了热情，要知道以往的小黑屋千玺可都是玩的最嗨的那个。最后到了午餐时间，任务不幸失败的大佬没了馋嘴蛙，失去了对午饭的最后一点欲望，窝在沙发上看着让人心疼。王俊凯在向千玺推销隐形的翅膀的时候，千玺一直在咳嗽，但不想让粉丝担心，就用手捂着嘴。肥鹤 OS 多喝热水啊！千玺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天气冷多穿衣服，多休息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呀！欢迎评论转发。